前台风是中度台风，我们预估它在往我们这边靠近的时候，还会有一些增强的空间。山陀儿台风步步逼近台湾，就在周一凌晨2点发布陆上警报，强度持续增加，甚至不排除直扑南台湾。星期三的上半天，才逐渐极可能从南部北上，啊，这样子的路径。所以它影响我们时间就比较长一些喽，也就是明天、后天一直到星期四的上半天。山陀儿将以巅峰状态登陆，预估剧烈雨势一连影响4天。进一步来看路径预估，周一下午暴风圈触陆，周三清晨可能在高雄到恒春附近登陆，接下来就会大角度转往东北，周三下半天从宜花出海，会比我们目前主观的这条认为最可能路径还在往西边一些些，之后要再往东北转，南部地区的朋友要特别的小心。山陀儿更往西修，降雨热区也有转变，周一东半部发布豪雨特报，整天断断续续降雨，包含基隆北海岸、高屏山区、恒春半岛、大台北山区、花东局部豪雨，呈现东西两样情。周日起影响显著，尤其下半天开始，台风中心往南移动，南北部雨都会开始变大，北东、恒春半岛、中南部山区都有豪雨发生几率。东半部地区、北部山区、屏东山区、恒春半岛还会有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台风在下半天逐渐离开，但是当整个降雨区会随着台风的移动而变化，降雨时间拉长，沿海也出现长浪，兰屿已经达到7.7米，东南部恒春半岛也容易有6米以上浪高，兰屿绿岛陆上强风特报更是飙到12级强阵风，山陀儿来势汹汹，全台都要警戒。TVBS 新闻陈旭张慧仙台北报道。看到呢，上方只是十级风，眼睛完全睁不开，而这回山陀儿的风力还会再增强，预计到今天晚上呢，兰屿的阵风便达到11到12级。模拟十级风仅几乎达到青苔上限，但搭配雨势已经很难行走。山陀儿来势汹汹，兰屿绿岛平均8到9级风，恒春半岛到了晚上平均5到6级风转6到7级，瞬间最大阵风也从8到9级转到9到10级。离外岛，包含近台湾海峡的沿海近岸，以及10月1号之后北部地区、东北部地区，上述的这些都是有可能出现至少12级以上强阵风。不止风大，雨势同样惊人。24小时雨量预测，花莲县山区、台东县山区200到340毫米，宜安县山区最多达到300毫米，屏东县山区、恒春半岛跟南投县山区150到250毫米。如果以总雨量来看，台东依旧首当其冲，9月29号到10月3号5天就飙升到900到1300毫米，花莲山区也有1000毫米，恒春半岛达到700到900毫米，新北山区也可能达到900毫米。基隆市、台北、屏东、宜兰山区都可能达到800毫米。这个台风可能至少有5天哈，对台湾造成蛮严重的一个影响，包含风、包含雨、包含浪。雨区也分阶段转移，从花东、高雄、屏东山区到周二、周三南部山区、宜兰以南可能有大雨，到了周三之后再转移到新竹以北跟宜兰花莲，这些地区都要防治灾降雨。专家也点出，目前路径仍有可能修正，但暴风圈几乎笼罩全台，风雨不能小觑。体育新闻，亮南嘉庭台北采访报道。山陀儿台风强度不断增强，外围环流带来间歇风雨，而路径更罕见大转弯，预估10月1号开始出现北转角度。我们现在是秋冬季节，我们北方容易有一些就是冬天的系统，比如说冷高压，它就会影响着我们台湾东侧的那个太平洋高压的强度。右上方还有一个是叫做燕子台风，那它也会干扰着那个我们东侧的太平洋高压的状态，所以因此这个台风是相当不好预测的。看看路径变化，就连专家也头痛。在27号山陀儿还是热带性低气压时，以 V 字形路径前进，不过在28号生成台风后，路径却变成呈现 U 字形，后来随着路径不断调整，更呈右斜上开口的 M 字形。而专家更直言，山陀儿台风移动速度几乎在每小时10公里左右，相当缓慢，影响时间会再拉长。大部分高压，那右边有我们的太平洋高气压跟燕子台风，那它的导引气流就会彼此相互抵消，甚至它的导引气流就会比较不明显。
所以因此它的移动速度会比较慢。而韩国气象厅国家台风中心预测，这次山陀儿台风将带来大量降雨，从预测路径分析，可能先经过台湾后再加强，并有机会在10月3号起影响朝鲜半岛。마을태풍인끄라톤이필리핀해상에서북상하고있습니다경로는아직유동적이지만韩媒也表示，可能将在韩国南部地区带来大雨。由于山陀儿影响时间和韩国国定假期重叠，政府也绷紧神经，提醒民众做好防台准备。TVBS 新闻证人刘轩，台北什么的。大风呼呼的吹，把机车吹倒了。这是30号清晨在合欢山的天气状况。山上下着雨，刮起大风。清晨7点多，阵风13级，难怪吹倒了机车。人在户外也快被吹走。合欢山森林游乐区因为台风已经预警性休园，松雪楼也一一通知预定的游客退房，暂时不要上山。亲近农场就在合欢山的山腰，工作人员忙着做防台准备，户外的阳伞、野餐桌椅通通收进屋内，搬不动的自动贩卖机也贴上胶带。因为台风来，大家忙着防台，原本预定上山度假的游客主动退房，国民宾馆已经退了70%。清境农场目前没有封园，但是如果列入警戒区就会休园。不过三陀儿台风来势汹汹，风力逐渐增强，已经出现阵风13级，还可能更强。预估随着台风持续往台湾逼近，南投高山阵风可能会高达14级，甚至达15级以上。预估高山强风将持续到10月4号台风远离后才逐渐减小。还有台中福寿山农场波斯菊盛开，这美景最适合赏花避暑。不过台风来，还是先缓缓。是，请问是要做取消吗？预定住宿的游客主动退房，没有退的农场也会联系劝退。武宁农场则是预警性休园，这里正是银杏变黄、枫叶转红的季节，但是防台比较重要。所有的旅游行程都能够缓缓调整时间，不过防范台风可不行。TVBS 新闻林轩、陈家贵、吴淑平，台中南投报道。西北太平洋上第18号台风山陀儿的海上、陆上台风警报，预估星期二到星期四上半天是影响最明显的时候。纵整所有最新资料判断，我们预估在星期三，台风中心极有可能从南部登陆，逐渐往东北的方向移动。所以要提醒南部地区的朋友特别留意，尽早做好防台准备。另外，我们预估明天开始，西南部沿海低洼地区可能会有海水倒灌的危险。最新资料显示，在早上11点的时候，山陀儿台风已经来到鹅銮鼻南南东方大约210公里的海面上，它未来还是朝西北西的方向移动。目前我们所发布的陆上警报区域比之前增加了高雄地区，所以是台东、恒春、屏东以及高雄。海上警报区域依旧是东南部海面、巴士海峡、东沙岛海面以及台湾海峡南部。台风逐渐靠近，而且我们预估它到这个位置的时候，强度还会再增强一些些。台风在登陆以前都会以极强的中度台风，甚至如果环境更支持它发展的话，不排除也可能是强烈台风来影响我们，提醒大家多留意。至于在未来的路径，也就是从昨天我们一直提醒大家的，未来台风依旧是往西北西的方向移动，预估在星期二下半天才开始有逐渐向北转的角度，甚至到星期三上半天会往我们南部陆地登陆，然后再经过台湾地区逐渐向东北的方向移开。这是我们纵整所有的资料目前做出最可能的官方预报，因此提醒大家，星期二到星期四上半天是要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海面风浪、潮浪情况都已经开始逐渐的明显起来了。除了我们今天早上提醒大家，东南部海面和南边海面已经有潮浪现象以外，花莲浮标、龟山岛浮标和彭佳屿浮标都已经有潮浪情形，提醒大家，目前我们持续发布潮浪的提醒资讯。今天在基隆北海岸、东半部沿海，包括绿岛、兰屿以及恒春半岛会有潮浪情况。星期二到星期三，连中部以北沿海、屏东沿海以及澎湖、金门、马祖也可能会有长浪情形。至于在风浪方面，各地的风浪已经明显的增大许多了。我们预估今天晚上到明天，其实台湾周围的海域都有4米以上的浪高，尤其是东南部海面、
巴士海峡、惠勒米上浪高、台风中心所经过的地方，譬如未来的绿岛、兰屿，或是未来曾经你未来可能会到的地方，就会八米以上浪高，风浪正逐渐增强中。尤其台风中心要经过的地方，风浪很强，请大家多留意。至于在陆地上以及海面上的阵风情况，还是提醒大家，在海面上来说，黄色以上的区域就是平均风七级、阵风九级以上，容易造成海面上作业或航行危险的海面的风力的情况。我们看看从今天晚上到明天，明天白天，甚至明天晚上以后，台风中心已经逐渐在接近过程中，台湾附近海面风浪很大，甚至明晚到后天，十级风的风浪都已经经过到我们的台湾海峡以及巴士海峡，台风中心甚至有15到16级的强风。而另外陆地上的观测，在兰屿12级的强风，恒春大武9级的强风，在花莲还有新屋那边有8到9级的强风。我们持续发布陆上强风特报，提醒大家离台风中心比较近的鹿岛、兰屿会有10到12级的强风，恒春9到10级的强风。另外在新竹以北这些地方，还有澎湖、金门、马祖，还有东南部的沿海，也有8级到9级的强阵风。这种情形，请大家从事活动特别小心。台风外围环流今天一波波靠近，比较暖色系的，就是比较容易带来瞬间强降雨和强风的这雷达回波，也就是雨带。我们可以看到山腿的台风中心以及外围的环流一波一波靠近，在刚刚这红色的雷达回波，它所靠近的地方，有发现在花莲、台东都有下到每小时50毫米的时雨量。那当然，这一波比较强的雷达回波离开以后，降雨会又慢些、小一些些了。但是下一波强的降雨又会再移进，要提醒这些地方在今天还是会持续降下雨，而且有些回波越过中央山脉，会造成南部地区、北部一些地区，甚至中部山区也会有降雨的状况。就以今天来说，其实今天东边、西边天气是两个完全不一样的状态，中东西两样情。在东边的降雨我们刚刚提过了，那气象署发布了豪雨特报，提醒大家今天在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地区、恒春半岛、高屏山区、桃园山区和大台北山区会下局部性的大雨，其中花莲、台东、恒春半岛会下局部性的豪雨。而今天在西北边不太容易下雨的地方会有高温出现。另外明天随着台风在我们的东南边海面到我们南方近海慢慢在向西移的过程中，我们可以看到原本迎风面降雨雨量更多，甚至明天晚上以后连南部地区的降雨也随着台风逐渐接近而会明显了起来，甚至到星期三的时候，星期三台风中心会很靠近南方陆地了，所以各地降雨明显增大，甚至北部地区的雨也会比较大。我们预估星期二到星期三这段时间，北部、东半部地区、中南部山区会下局部性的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其中在东半部地区、恒春半岛、北部山区、屏东山区会出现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而这些雨必须等到星期四下半天台风逐渐离开以后才会缓和下来。而星期四下半天台风逐渐离开以后，迎风面其实在西北部地区还是有降雨的，有时候雨会比较大，而且预估北部、东北部和马祖温度会转得比较凉一些些了。我们刚刚所说的高温，我们先来看一下高温资讯，其实就是东西两样情，甚至到明天上半天都还是一样。我们今天预估在中北部的高温35度左右，明天35、36度，所以今天也预估在苗栗、台中、彰化，目前我们发布了高温资讯。明天从新竹到台中地区也可能发布高温资讯，提醒在这边的朋友，东边明显下雨，可是在我们现在所在刚所直接地方中部地区的朋友们，今天、明天两天还是可能有36度或更高的气温影响到我们的生活。依旧提醒大家，我们一直很关心，从昨天关心到今天，未来在北转的时候，到底它北转上来的角度到底是如何？我们来看一下，这是我们所参考的所有台风的预报指引，看到很多条预报的路径。好，注意到这星期明天晚上到后天晚上，我们预估明天下半天到后天上半天逐渐向北转，而有不少资料它的预估向北转的位置比我们目前的官方预报还在更偏西一些些。
还在更偏西一些，然后之后才会向东北的方向移向我们。不过不管怎样，这样子移动上来的台风，因为对南部地区来说没有任何屏障，所以台风它中心很完整的结构，不论风或雨都会直接影响到南部地区。最后我们做个小提醒，今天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星期二到星期四上半天是台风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当然今天要提醒大家，海面风浪阵逐渐增大，沿海会有强阵风和长浪的状况，而且近台风中心的浪是很高的，提醒大家从事海面上作业或活动要小心。那我们也提醒了，东半部地区开始有明显的降雨，台风影响的时候也有局部豪雨的区域，像星期二星期三啊，东半部地区恒春半岛北部山区屏东山区会豪雨上等级的降雨，这些降雨情况提醒大家行经宜兰花莲台东或者高屏山区这些地方特别的留意。最后还是提醒，台风中心极有可能从南部登陆啊，所以南部地区要特别小心强风豪雨，尤其在明天白天开始，西南部沿海低洼地区要特别小心海水倒灌的危险。台风即将来临，提醒大家赶快做好防台准备，以减少我们的损失和灾害。